好帅啊！住口！什么声音？我的声音怎么了？大哥，你醒了吗？还没有，等会儿。连个烟花女子口气都那么嚣张，看来是上位了。好的，那我一会儿再过来。我到底做了什么孽？你把我的身体还给我，不准摸我的脑袋。安静点，你现在是九五至尊的身体，正常合体。什么？九五至尊？那我回皇上吗？过来。你给我站住！走路男人，一国之君哪有这样的成何体统？怎么了？那你也可以扭起来啊，反正你现在身体也是花魁啊。刘成英，朕最讨厌蔫儿吧唧的。注意身体。大哥，咱得赶紧回去了，家里知道咱外出的事情了，朕在大发雷霆。那回去吧。你给我站住！公子，不要忘了我们的约定哦。朵朵，你要注意身体。嗯，你也是。嗯，那我走了。一定要早点结束，千万别出差。原来太后长这样。身为一国之君，居然私自出宫，皇上有什么意外，朕构无双国怎么办？哀家到死也无脸面对朕列祖列宗。冕王，你带皇上出宫是否知罪？儿臣知罪，儿臣再也不敢了。太后，皇上或许是去体察民情。皇上务必好自为之。是。下去吧。是是太后。哎呦，我说两个姑奶奶，你们在这聊啥呢？你给她收拾收拾呀，她晚上还得接客呢。我真的也要接客。不然呢？皇上了。哦，没事没事，我只是做了一个噩梦。你快起来，起来。皇上。不哭不哭，你坐下。看着怪心疼的。哎，你们也起来起来。听说皇上灵体欠养，臣妾只是想照顾一下皇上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朕身体好着呢，好着呢。皇上的龙体可是有关无双国设计，哪有大小之分啊？哦，知道了，谢谢皇后。胡娘，您终于肯睁眼看臣妾了。不哭。大夫，他怎么样了？病人没什么大碍，只是急火攻心导致晕厥，我开几服药，喝完便可无事。
不能这样坐以待毙啊，得想办法先回宫才行。那个丫头怎么还没联系我呢？可恶！飞姐说她不用接客了。她陶队长厨艺逃不过失误。青青，你去给她煎个药。我才不去。哎，去呗，乖嘛，啊，去，哎呀，去吧，啊，帮三哥忙呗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哎呦，讨厌。你刚才看见了吗？嗯，皇上他皇后乖，不哭不哭。你说真的是姻缘主起作用了吗？恭喜娘娘终于守得云开见月明了。真的是姻缘主的作用，保准无疑了。皇上以前对娘娘哪曾这样过。也是，那你赶紧去请皇上，让他晚上来咱宫里歇歇。娘娘不能操之过急，凡事都得讲究循序渐进，不然适得其反就不值当。你说的对，循序渐进。是本宫着急了，娘娘对皇上一片真心，感动上苍了。五年了，谈何容易啊！皇上，这是礼部上呈的奏折，请您尽快批阅。这公公是贴身太监，他是不是察觉到了什么？公公，你觉得我有什么变化吗？奴才觉得你不像皇上。哎，放肆！你是想掉脑袋吗？恕奴才斗胆，其皇上显然是忘了奴才的名字。你以前都叫人家小安安的，从来都不会叫奴才公公。其二，自古帝王都称自己为朕，而不是我。其三，皇上和先皇一样，都是一代明君，处事果断、自信、刚强，眼神充满坚定。小安安，这么变态吗？哼！那不知公公对皇上是不是忠义不二呢？奴才小安安自小进宫，多年侍奉主子左右，伴皇上从皇子到太子，再到如今皇上。奴才是皇上比自己性命还重，心安有二心。哦。那好吧，那我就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毕竟以后还要你帮我打掩护。皇上不怕了？啊？皇公子，就是他了。多多，你可要好好伺候好这位爷。他可是贵客。去吧去吧。哎呦喂，真是个标致的大美人，佳人静坐如画，气质如仙。好，给我笑一个。哎，这性格我喜欢。哎呦无耻，大好年华不想着如何自我长进，大白天流连烟花之地，真是丢无双国的脸。为何不好好读书考取功名，再不行也可以经商农耕造福无双国，你当真是国之败类。小美人，你当你是谁？你当你是皇上吗？不要浪费时间了，吹箫一颗值千金，来。嗯，哎呦，你打我，你竟然打我，哼。快去看啊，是皇上迎接呢。将此女子带回宫中。起驾回宫。终于见到你了。我告诉你，你皇宫的苦实在是太多了，我一刻都不想留啊！快点快点，我们赶紧把尸体换回来，赶紧换尸体。现在你还是皇上，安静。可是我们现在回皇宫应该怎么办啊？烦死了！小心点，别大惊小怪，会引起不必要的麻烦。
我的身体，这是我的身体。这几日，你这具身体还有什么事我没见过、没摸过？我们之间需要在意这些吗？你。看着我干嘛？这么一看，我还是挺英俊潇洒的。还挺自恋的。你说我们是怎么互换身体？现在要怎么换回来呢？你现在是皇上，不要摆出这种表情。照你管，现在身体是我的，我想怎样就怎样。放肆！好，好，好，是，是，是，你是皇上，我都听你的，好吧？那我们现在下一步要准备干嘛呢？我记得三天前，朕在宫中闷得慌，于是让闵王带我出宫游玩，没想到去了百花园。各位客官，我百花园一年一度的花魁招婿即将开始。哇！哇！好漂亮啊！真漂亮！真漂亮！漂亮！六百两，七百两，八百两，一千两，一万两。闵王高价拍下了你，但朕并不喜风雨之事。我喝了放在桌上的酒，浑身燥热难耐。我们互换了身体，第二天桌上的那酒壶也不见了。所以你的意思是那壶酒是关键，然后酒壶被人拿走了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也不能完全确定，但可以肯定的是这酒一定与这件事情有关。事情发生在百花园，这酒肯定与他们有关，但百花园又不好查，这件事我们还得思考的再周详一些。闵王求见。他怎么来？你去百花园是闵王带你去的，你说这件事情会不会跟他有关系呢？不要胡说，他是朕的亲弟弟。过来。你离我那么近干什么？离我远点。尴尬啥？自己的脸还那么尴尬。娘娘不好了。慌慌张张的什么事儿啊？回皇后娘娘，小桃听御书房的宝公公说，皇上在出巡的路上带回来一名静女子，那女子自进宫一直与皇上在御书房待到现在。什么？那女子进宫以后就没离开过御书房，连皇上都未曾离开过半步。怎么这样啊？睡一觉起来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呢？哼，这是你该站的地方吗？哦，就不大，现在全没了。别乱摸朕的身体。哎，现在是我的身体，我想怎么摸就怎么摸。确定吗？确定。哎，咱们好好想着。是。哦，说正事，你觉得这个事情跟闵王有关系吗？不可能，他是朕的亲弟弟，何况还是我主动让他带我去的。原来你也这么不正经啊。皇后驾到。皇后娘娘，您怎么来了？放肆！居然敢和皇上平起平坐，好大的胆子！民女参见皇后。皇后前来何事？臣妾参见皇上。免礼。你是何人？为何在此？皇后娘娘，此女名叫景宫。没问你。皇后，要是没有什么事请回吧。皇上。皇后，你请回吧。吓死我了。自有打算？什么叫自有打算？将本宫置于何地？皇后娘娘您不必动气。皇后娘娘？她还当我是皇后娘娘吗？
居然为了一个外人与我动怒。皇后娘娘，您可是后宫之主，对付一个这样的贱人还不简单？你没看皇上一直护着他吗？正因为这样，皇后更当理性应对。你不困吗？你困了就先睡吧，用不着等我。谁等你啊？我可没说一起睡啊。那我先去睡了，不要打扰我。这里就一张床，那我睡哪？我管你，反正你要是敢上床，杀无赦。大胆！你才大胆！别忘了自己的身份。说呀，您就是大度。啊！您看到来历不明的民间女子，进了皇宫也不知道来跟您请安，总是就和皇上腻歪在一起。对呀，听说昨晚一直待在皇上那没有走，这可是从来没有过的事啊！是啊，皇后娘娘，这可是后宫闻所未闻的事呢。好了，那也是人家有本事，妹妹们没事要多关心一下皇上。皇上日理万机，妹妹们要做到让皇上舒心安心。是是，谨遵皇上娘娘教诲。哎呀哎，我想去你家后花园逛一逛，我好无聊哦。别给我闯祸就行，走路男人点，少说话，时刻记住你现在是皇上。放心吧。朕现在要去花园逛，小安子带路。才能长记性，宫里的规矩岂是你这种民女能破坏的？来人，把她给我带走。你确定抢来的是噬魂杵吗？禀告主子，属下确定那是噬魂杵，是从天心阁主手上抢下来的，并以姻缘杵的名义送到皇后手中，皇后也按照我的方法使用了噬魂杵，当日也按照王爷的指示在皇上酒里下了药。那为何这东西没有起到什么作用？皇上会不会有什么变化呢？也许这东西没这么快应验。你先退下吧。是。哇，皇宫就是皇宫啊。哎，你看这花开的都比外面要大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现在真皇上终于回来了，我呢也算安心了。小安，你说这皇宫里面最好玩的是什么呀？最好玩的，奴才觉得娘娘们最好玩了，一个个如花似玉的，可咱皇上啊，就是连看都不愿看一眼，哎，太可惜了。哼，小安安，你可是越来越大胆了。哎，你看，皇上，皇上。Thank you.
好壮观呢。皇上，您看臣妾这样美不美啊？你最美。臣妾来帮你捏肩。好啊。皇上，臣妾亲手做的云溪糕您尝尝。皇上怎么样，甜吗？甜，不过你的笑容更甜。讨厌。皇上。皇上您看看，这是我给您绣的香包，闻闻香不香？好香。不过爱妃你身上更香。哎呀讨厌。哎呀皇上。臣妾给您捏腿。好啊。小安安真有趣。皇上。什么？快走快走。怎么了？什么情况？就走了？还是他最狠。我就说嘛，他不可能忍得了。哎，你是知道什么吗？禀告太后，人已带到。抬起头来。太后，这女人就是皇上从街上捡回来的，此女子来历不明，不知道会有什么阴谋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启禀太后，民女叫钱多多，素闻太后仁慈，今日荣德一见，却叫民女想起了家中的老母亲，不知道她的腿疾有没有好些。放肆，居然拿太后与村庄老妇相提并论。民女没有这个意思。况且皇后怎么知道家母是村庄老妇？大胆民女，竟敢如此跟皇后讲话。你的出身宫中自会调查，你接近皇上有何目的？民女只是一个弱女子，与皇上相识也是缘分使然，幸得皇上不嫌弃，见民女受伤带回宫中医治。你进了宫中一直在御书房，皇上一直伴你左右，皇上也只是可怜民女。看来不给你用刑，你是不会给哀家说实话的。荣姑在。掌嘴。好了。是。皇上驾到。母后吉祥。皇上，你就是为这个女人而来？母后，此女子是朕的女人，我会保护她的一切，希望母后也能够饶恕她。你的女人？母后，请注意身体，也请你不要动怒。长安，回宫。遵旨。主子，你没事吧？哎呦，我的脸呢？怎么被他们打成这个样子了？要是毁容了，可怎么办呢？你怎么这么不让人省心呢？你，哎呦，都肿成猪头了。是不是不是你的身体，你就无所谓啊？疼是我受的好吗？宫里的老人下手真狠，朕要下旨，以后不许打脸。我呀，觉得最狠的是太后。这也不能怪他。那怪谁？怪我还是怪你啊？参见皇上。免礼吧。是。哈哈哈哈，你们母子情深，但能不能不要伤害我的身体？走啊。跪太久了走不动。我管你就是了。奴才去找点药膏。累死了。你疼不疼啊？别碰我。
要不是我们互换了身体，我才不会进这个宫呢。太可怕了，这根本就不是人待的地方。是了，做你的花魁多好，整天活在男人的甜言蜜语。我是被逼的好吗？跟我有关系吗？是，你是高高在上的天子，怎么能体会我们这种平民老百姓的疾苦呢？你说对不对？嗯，哼，很多事情根本不是你表面上看出的那样，其实我……谢谢大爷，谢谢大爷，祝大爷财源滚滚！救命！救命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站住！站住！救命啊！站住！救救我！站住！救救我！黑威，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啊！你居然敢当街调戏一个弱女子，我这个小暴脾气，你还有没有王法了啊？还有没有王法了？简直就是披着人皮的狼啊！我告诉你们，这是我百花园花钱买的姑娘，这什么人？劝你们别多管闲事儿啊！不让他走，这什么人？这是啥人啊？大家赶紧救救我！救！哎，哎，大爷，行行好啊，大爷，行行好啊，大爷，大爷，我太饿了，大爷，大爷，我真的太饿了，吃上一点东西吧。你们三个愣着干嘛？给我注意！哎呦，太饿了！还给我抓住你，叔叔，走！哎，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总之，懒得跟你解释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我们赶紧换回身体，不然钱多多是不可能活着走出这个宫的。还得想办法去百花园查，那里是这件事的起始，也是这件事的突破口。百花园，你是说那个花魁不见了？对，就是皇上邮件那人不见了。哦，近日听说皇上在宫外捡了个女人回宫，这两件事一联系，莫不是那宫中女人是？准是那花魁，没错。以皇上的性格，他应该不至于留恋一个这样的女人，更何况把她带进宫里，这里面肯定有其他内情。这个花魁是什么来历？禀告主子，这花魁名叫艾莲，原是礼部尚书艾大人的千金。艾静，她不是获罪斩首了吗？正是，她家中所有女眷均发为官妓，这其中又增加了与我们的渊源。如果噬魂杵不能及时发挥作用，我们等于把仇人的女儿送到了皇上身边。主子参艾大人，原是皇上下旨斩首，我想此女不一定认为我们是她的仇人。如果此女认为皇上是仇人，那更糟，你我都得受到牵连。不行，我得进宫一趟，看看噬魂杵的效应，好做下一步谋划。那，哎，借我豆腐。啊？你摸我手。我还需要吃你豆腐。你敏王求见。不，露馅了怎么办？现在你才是皇上，没有人敢拿你怎么样，千万别露馅。不，别说话。
对了，青青，今天飞姐找你有什么事儿啊？问了些关于花魁的事儿。花魁？他肯定是怀疑我了。他之前就找过那帮兄弟问过。青青啊，你跟你三哥说实话，你有没有跟飞姐讲过我的事儿？你把我青青当什么人啊？我要是说了什么，你还能好好的站在这儿？哎，青青，你三哥就知道你对我最好。来，今晚我好好陪陪你。哎呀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想这些？哎，对了，你知道那个小乞丐的身世吗？小乞丐？嗯，小乞丐不重要了。哎，最近发生太多不可思议的事情，要不是自己亲身经历，打死我都不会相信。感慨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呀，那像你这样整天胡思乱想。什么胡思乱想，我是在整理线索。那请问你真的出来什么线索了吗？据小案子回报，目前最关键的人物是那个飞姐。我也知道那个关键人物是飞姐，可是你怎么能感觉到那个飞姐会跟你说老实话呢？说你傻还不信，自然是要想办法。你说我傻？站住。怎么了？做女人真不容易。等等我不笑了。那个民女还在御书房？是的，一直都在。这不是长久之计啊，如果皇上喜欢，可以收入宫中，给她个名分。皇后你觉得如何呀？那是当然，可太后可知此女的出身？基本查明了。那太后应该知晓此女出自京城有名的妓院百花园，而且还是个花魁。什么？此话当真？千真万确。可皇后可能有所不知，此女也是名门之后，她的父亲正是秦礼部侍郎艾敬。艾敬？艾敬？这不是之前被皇上以贪腐罪处死的艾敬吗？太后，此事更加复杂了，臣妾不由有些担心皇上的安危。这个事情一定要调查清楚，艾家不允许有人假害皇上。你是想笑吗？没有啊。想笑就笑吧，我也觉得可笑，朕堂堂七尺男儿，哪曾想要遭受这些。这是让你感受一下做女人的辛苦。来，喝点热水。太后驾到。你女不是生病，只是女儿家的月事。
你告诉哀家，你跟哀家说实话，你到底有没有跟皇上同房？这好了，不必说了。谢太后。大胆罪臣之女，你接近皇上是否图谋不轨？民女不敢，不知太后所说的罪臣之女从何说起？还敢狡辩？好一个爱敬之女，爱莲呐！太后误会了，民女并不是爱大人的千金，只是一个被歹人抓进百花园顶包的可怜人。太后可命人到百花园找一个叫赖三的人查明。哀家自会查明。来，坐哀家旁边。民女不敢。你敢抗旨？本就仁慈，怎么会为难我呢？哼，太后当然不会为难自己的儿子，那是换了别人。那可不一定，不许说太后坏话。好好好好好，太后跟你说了什么？太后说要给我一个名分，让我早日为皇上生下一个大胖小子。谁要给你生孩子？我才不跟你结婚呢。是我生，不是你生。你。警告主子，赖三被抓了。得是三哥，不，赖三去抓逃跑的花魁，没想到被小乞丐阻拦，被那花魁逃跑了。赖三怕飞姐责怪，就把小乞丐抓来，求我给他打扮一下，好冒充花魁。我帮他打扮完，发现他和花魁的容貌确实不差。飞姐，亲戚不是有意欺瞒您的，请您饶命。也就是说，你们将花魁调包了。你知道这小乞丐的来历吗？亲亲不知。就这些，没有其他的？没有了。亲亲要是有半句假话，不得好死。
太后去找过那女子了。是的，而且据说太后并没有为难她。太后做梦都想要皇上有子嗣，她只会关心有没有，不会关心是哪个女人所生。皇后，求人不如求己，我们终究是要靠自己。是的，你说的没错，我们终究是要靠自己。你睡了吗？还没，怎么了？我只想说，要是如果我们换不回来身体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我嫁给你呗。去死，人家跟你说认真的，还在这里占人家便宜。我也是认真的，我不能把父皇交给我的江山毁了，也不能让无双国出现战乱，更不能让百姓受苦。总之，你只有留在我身边，我才能安心。其实你真的是一个好皇帝。好皇帝？现在你才是皇帝，我只是一介民女。哎，我其实有件事情想要问你。什么事情？就是你还记得那晚的事吗？哪个晚上？就是我俩换身体那晚。我不记得，我只记得上床前，上床后我一点印象也没有。难道你记得？我也不记得。有什么你就直说，别拐弯抹角。哎呀，我有点难以启齿。算了，还是不问了。你这不是吊人胃口吗？你必须说，这是圣旨。好好好好，问。我想问的就是我还是不是朱子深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怎么不知道？你现在就是我的身体。我不知道。不说算了，反正等身体换回来过后，我现在就杀了。我们忽略了一个人。谁啊？皇后，她也是这件事情里的一个关键人物。为什么？直觉。有病。我说真的。其实吧，我觉得皇后挺可怜的，一个人独守孤皇5年，遇到你这样的夫君，也算是倒了八辈子血霉了。你住口！还说的没完了。就你好，你不在心肠，你信不信我现在把衣服脱了出去跑一圈？一个变态，说不赢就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。不想跟你说话，我要睡觉了，不要吵我。你干什么？人家就是想知道自己是不是处子之身嘛。滚！哼！姑娘，太后召见。太后召见？嗯。皇上还没回来，要等他回来吗？太后只是说召见你，并没有提及皇上。那个，请姑娘随我们走一趟吧。好的，劳烦姐姐。女人真是可怕。
此事我们要从长计议，毕竟现在得罪他就等于得罪皇上。总会有办法的，娘娘请安心。安心？让本宫如何安心呀？那女人要是有了身孕，连太后都会站在她那边，到时候本宫一定会有办法的。娘娘，怎么了？皇后派人来抓我，还好我跑得快，不然真不知道会发生什么。皇后派人抓你？啊，那不好了，那我们得赶紧想办法换回身体啊，那要不然你被皇后杀了，我岂不是要住在你身体里一辈子？在我身体里委屈你了？不对，你才被皇后杀死。哼，本来应该是我呀，但是现在我们换了身体，所以呢，皇后杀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谁叫你以前对皇后不是那么好呢？要是你以前对她好的话，我们现在也不会是这样的。那是你，这是你的报应。好你个牙尖嘴利，热死了，太热。你把我的腿放进去。我不，我乐意。放进去。放进去。皇上，哎呦，什么事？没什么。再笑戳瞎你的眼，下去。你出的是什么馊主意啊？为什么我们不上房顶，非要在这里啊？万一被石榴君看到，我又要被射杀的。废话真多，这是皇宫，你上个屋顶试试，能爬吗？哎，我。你说这姻缘处到底是请了什么凶手？奴婢也说不好，但是那日之后，皇上确实性情大变了。性情大变又如何，终究不是对我，倒是便宜了那个女人。我们要不要毁了姻缘处？奴才觉得大可不必。首先男人都是喜新厌旧的，皇上终有一日会罚了那个小贱人回到娘娘身边，毕竟娘娘是正宫。其次，皇上若是恢复以前不论女色，那娘娘岂不是更没有机会？可是怕就怕那女人肚子争气，怀了龙种就……娘娘不必过于担心，这后宫之中瞬息万变，谁又能说准明天的事？只要事情还未发生，咱们就有改变的机会。本宫不能坐以待毙，一定要将皇上抢回来。原来你真的不恋女色啊！就这个把你笑成这样？哎，你该不会是……好了。谁呢？我也有事啊。你真的不恋女色吗？道听途说，我只是没有遇到让我心动的。哦，我不信。我的初吻，主子，是噬魂杵失效了吗？本王近日遇见了一个西域高僧，他告诉本王，
这世间除了是魂杵，还有一根幻灵杵。只不过，这噬魂杵聚光会用黑布包裹，幻灵杵噬血会用红布包裹。杀进来一群女子，见人就杀，还到处寻找噬魂杵。该来的还是来了。阁主，你赶紧跑吧，兄弟们还能再坚持一会儿，但是这来不及了。昨夜我夜观星象，天星阁的气数已尽。带上小女，越远越好。此物害人，必须销毁。走啊，快走啊！老东西，交出噬魂杵，饶你不死。用红布包裹的杵，是了，我们都被那个老头骗了。皇上性情大变，其实是灵魂被换了，实际已成另一个人。是谁与皇上换了灵魂呢？自然是那宫里的花魁。原来如此，我们误打误撞成就了另一番局面，现在想要杀来那个花魁与您就成了废物，到时候本王取而代之，自然名正言顺。属下这就进宫杀了那女人。还用不到你动手。你觉得皇后会饶过她吗？现在我们需要筹划一个更大的计划。神佑主子，主子定能大业所成。皇上驾到。小桃，本宫这样端庄的皇后秀外慧中，自然端庄。臣妾参见皇上。皇后免礼。谢皇上。小桃，快去给皇上备茶。是。皇上，请用茶。皇上，您觉得茶怎么样？嗯，好茶。皇上要是喜欢，臣妾让小桃多备些。是。哦，谢谢皇后。皇上不必与臣妾这么客气。大胆，居然敢在皇上面前失礼。啊，不，皇后不必责怪小桃。还不快谢恩？谢皇上。小桃，你为何笑呢？皇上让你说就快说。遵旨。小桃只是觉得皇上与皇后本是结发夫妻，何必像外人一样局促，得把小桃支开，与皇后单独聊，套出话来的可能性会更大。小桃说的有理，你们先退下吧。是，不要跟皇后单独聊了。皇上，那我们去卧室聊。皇上，臣妾等这一刻已经等了五年。皇上讨厌臣妾吗？
皇后为何这样问呢？你都……朕现在不就在你身边吗？那皇上容我。皇后，我们先坐下。怎么到床上来了？这不更加碍眉了？算了，这次我肯定是没说什么，得想办法赶紧脱身才行。皇上，别紧张。不紧张，一点都不紧张。可是，臣妾好像听到皇上的心跳了。就那么一丁点紧张。我想起来了，我还有事情没有做，我先走了。娘娘，您这是怎么了？终究还是不喜欢我。皇后，您不必急于一时，皇上不是凡夫俗子，怎能与民间男子相提并论？现在咱们已经有了第一步，娘娘您只需继续像以前一样，定能换回皇上的心。真的吗，小桃？真的。娘娘，奴才去打盆水帮您梳洗一下。心情好了？我从来就没有心情不好过呀。你昨天在皇后那里到底经历了什么？怎么回来整个人都不好？能经历什么？一个女人独守空房五年，遇到自己丈夫献殷勤，你说她会怎么样？你没对她怎么样吧？我能对她做什么？我虽然顶的是你的身体，但我毕竟还是个女儿家呀。好了，是我对不起皇后，你不要阴阳怪气的跟我说话。你跟皇后是你们夫妻间的事情，没必要和我说。如果你想道歉的话，就去皇后那儿跟她道歉，没有必要在这儿对我跟她道歉。嗯，说人话。我说的就是人话。哎呀，也不想跟你这种人计较了。哎，我也不想说了。总之呢，皇后那儿呢，我是搞不定了。皇后都搞不定，还能有什么办法？如果要想皇后说实话的话，那就必须得弥补她这五年来的等待。难道你想让我代替你去完成你们的夫妻之实吗？哎，那个尹菲菲那儿不也是可以有个突破口吗？嗯，先从她下手。展开调查，哪有什么万全之策？难道你就非得牺牲我？这怎么叫牺牲呢？你跟皇后娘娘本来就是夫妻，如果通过这件事情你们两个更加恩爱了，我也能出宫，我们的身体也能够换回来，这不是一件两全其美的事情吗？你说的倒轻巧。哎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跟皇后是夫妻，我哪儿来回哪儿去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你在乎过我吗？算了，反正现在你才是皇上，随便你。
参见太后。参见太后，太后万福金安。来来来，快坐。谢太后。在宫里待着还习惯吧？习惯，谢太后关心。你不必过分在意再多的礼节，哀家只是和你谈谈心。嗯，愿意留在宫中吗？哀家会让皇上给你一个名分。谢太后。不用谢哀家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哀家还是第一次见皇上这么在乎一个女人。好了，一会儿让荣姑送你回去。小心皇后，一个吃醋的女人什么事情都会做出来的。后宫之中，可以任你为所欲为。皇后这又是？
钱多多。参见太后。参见太后。坐。你不要记恨皇后，她也是一个苦命的女人。民女明白。在这宫廷之中充满了明争暗斗，宫里的女人除了代表自己之外，还牵扯到背后的家族和利益，自然会争得你死我活。宫里哪个女人不急，万千宠于一身，可是又有谁会真心得到？得不到皇上的宠幸，生不了一儿半女，这对宫里的女人就意味着漫长的孤独终老。不能有所改变吗？姑娘是民间女子，说出这句话也不足为奇。宫里的女人谁能有资格改变？像太后这样也无能为力。皇后又找你麻烦了。这次不是找事，而是找命。她想招命。什么？皇后这次也太过分了。没想到刚好被荣姑看见，太后及时赶到。所以啊，你们还是母子联系。嗯，但是这件事情总让人心有余悸，你最好还是不要一个人出去，而且凡事要小心啊。皇上现在一定很恨我。娘娘不必过于忧心，身在宫廷不可避免明争暗斗，太后都深知这个理，更何况皇上呢？可那毕竟是皇上深爱的女人，也不一定。自古君王皆多情，皇上的爱哪会长久？你说的对。你的意思是，只要诞下龙子，就能稳定我们后宫的地位？娘娘，奴婢突生一计，快说说。可以吧？会不会？娘娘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娘娘，你喜欢宫中的生活吗？坦白说，不喜欢。宫中生活太拘束，虽然锦衣玉食，但却没有在外面自在。外面又是怎样一种生活呢？怎么跟你形容呢？是一种心情上的愉悦，一种自由自在的感觉，没有人约束，也没有天下苍生，有的只是为了自己。真的还可以这样的？那当然，我以前是个小姐，但是我从来没有过烦恼。如果你可以选择，你会选择留在宫中吗？我也没得选啊。刚刚那几个妃子真是长得不错，真是长得又好看又白。参见皇上。免礼吧。谢皇上。皇上能去看看皇后娘娘吗？皇后？皇后怎么了？皇上去看看便知道。这还有些公务要处理，所以……皇上，难道皇后娘娘在您心中就这么不值一文吗？皇上，求您去看看娘娘吧，您若不答应，小童要跪死在这儿。大胆，敢威胁皇上？小童并不敢威胁皇上，小童只是冒死谏言。娘娘自进宫以来，恪守本分，武仪天下，为皇上打理后宫，没有功劳，也有苦劳。皇上对皇后就这么狠心吗？皇上，好吧，朕去就是了。谢主隆恩。皇上，您进去看看娘娘吧。皇后，
皇上。皇后不必多言礼节，注意身体。皇上，皇上请用茶。不用。皇上，这是皇后特地为您准备的参茶，皇上请趁热喝。皇上很讨厌臣妾吗？皇后为何这样说呢？臣妾觉得皇上很嫌弃臣妾，臣妾不奢望得到皇上的爱，只希望皇上能有一丝丝的怜悯，臣妾就心满意足。怎么这么热？似乎发自内心里的，是不是又中了什么圈套啊？你们给我喝的是什么？皇上，您就可怜可怜臣妾吧，臣妾只想求皇上诞下一位龙子，一次就好，臣妾就死而无憾了。皇上，你们给我下药了。皇上，皇上，臣妾到底做错什么了？哎，小心小心，慢点。水，这是怎么了？主子，他可能被皇后下了春药。春药？小孩子，还有水，你也不能这么喝呀，没毒死你也撑死你了。热，嗓子眼难受。皇后今天又怎么算计你了？皇后，你能抱抱我吗？我可不敢，你刚吃了春药，我这抱你不等于玩火吗？抱抱我。你想干嘛？你咬我干嘛？我不咬你，我怕你把自己给玷污了。我想到一条妙计，我们可以将计就计，榨出这姻缘主的使用方法。我先去冲凉了。要是被太后发现了怎么办呢？识破又如何？太后是不会惩罚皇上的。太后驾到。放心，参见太后。皇上，皇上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启禀太后，皇上去了趟皇后寝宫，回来就这样了。啊！胆大妄为！皇后竟然这么失了分寸！荣姑在，传皇后，你可知罪？臣妾不知太后所指。你们已经给皇上下药。没有边界了是吧？身为一国之母，后宫正主，竟做了这种大逆不道的事来，你可曾隐晦？臣妾，皇后并不知晓，一切都是奴才干的，请太后明察，不要责难皇后。皇后，小桃只能伺候您到这儿了，希望以后皇后娘娘能平安多福。小桃，别说了。好一个众不给我！既然你承认了，你可知道你犯的是死罪？小桃知罪。太后，求求你了，放过小桃，事情不是这样的，那不是毒药。皇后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来人呐，把这大逆不道的奴才给我拖下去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啊！太后，放过小桃吧，太后，不要啊，太后，太后，听我说，不是这个样子的，太后。皇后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不要再说了，太后不是这个样子的，太后。太后，太后，太后，求求你放过小桃。小桃被我找到，被我进宫，臣妾不能没有小桃，求求你放过他，求你放过他，臣妾，臣妾愿意自己进了宫，求求你太后，你换一身了，就等于行刺皇上，是谋反弑君之罪，安律应灭九族。皇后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是小桃死不足惜，只追究小桃一人，代价已经仁至义尽了。皇后。你不要再说了，皇后，你不要再说了，小桃痛谢太后，太后求求你了，太后，太后，太后容你同皇后说两句。有什么话你说吧，只要能救小桃，让本宫做什么都可以。皇后果然重情重义，此事原本就是你和皇上设计陷害。
让我有什么办法。可是如果皇后不重情重义，不在乎小桃死活，我们也拿你没办法。不必夸我，本宫知道你想要什么。我让出皇后之位就是，得不到皇上的爱，我要这皇后之位又有何用？我不要你的皇后之位，你只要交出姻缘主，告诉我他的使用方法。就这些？就这些。你好大的胆子，连哀家都利用上了。太后恕罪。起来吧。谢太后。你们这次整皇后是什么目的？哀家看来不像是报仇啊。不敢欺瞒太后，是为了取一件东西。哦，哀家发觉你越来越像皇上了。多谢太后抬爱。哀家应该谢你，你不恃宠而骄，对皇后又宽宏大量，仅凭这一点就看出了你的人品出众。民女愧不敢当。这次皇后就当教训，希望以后多加收敛，真正做到母仪天下。其实皇后本性不坏，从她对小桃就看得出。你呀还太天真了，她对小桃那样对你就不一样了。谢太后教诲。嗯，多谢皇后赠予。应该是我们谢谢你，虽然你设计陷害我，但没有赶尽杀绝，反而放过了我。我本来也不会想真的害你。有件事本宫一直想问你。皇后但说无妨。你都已经得到皇上的宠爱了，为何还要这姻缘杵？而且你也知道这姻缘杵并没有什么用处，不然本宫也不会落得如此地步。这个请恕我无法说明。姑娘，小桃感谢姑娘不杀之恩。不必客气，应该谢皇后救了你。你问出来了这玩意儿怎么使用方法了吗？问出来了，皇后说只要将这根杵放到沾有皇上血迹的衣服上，焚香祷告即可。这么神奇啊，皇后会不会骗我们呢？我觉得不会，因为这根所谓的姻缘杵对他来说一点作用都没有，相当于是一根废品。嗯，但愿如此吧。哎，你干什么？采血啊，还能干嘛？赶紧把手伸出来。采谁的？你的呀。为什么不采你的？废话，现在你才是皇上。我哎，明星可以吗？傻真的，拿来。朗将军，骑士人马安置妥当了吗？回禀王爷，已经安置妥当，现在城防外将士都是我们的人。好，甚好，如此一来，只等时机成熟，我们便可掌握京城兵权，到时候何愁大事不成？敢问王爷，这时机要等多久？所谓夜长梦多，万一有所泄露。魏左相莫急，一切都在本王的掌控之中。你发现皇上的变化了？说来也奇怪，皇上忽然像变了，变得沉默寡言，不在朝堂上做任何决策。这就是，请你相信本王，本王正掌控着全局，只要稍作等待，大业必成。魏王爷马首是瞻，恭喜大爷。好，本王登基后一定不会亏待诸位。谢谢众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万万岁。
你说本宫还有机会吗？娘娘何必这么颓丧，没有到最后一刻我们不能认输。什么时候才是最后一刻呀？本宫已经输得颜面无存了。这最后一刻就是那贱人生下龙子，她怀上都不算最后一刻。就算那样跟本宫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谁敢相信进宫五年本宫还是个处子之身？皇上未曾给过我一丝一毫的怜爱，结发夫妻五年都比不上一个路边捡来的女子。哼，本宫乏了，不想争了，何必去挽留一个不爱自己的皇上？娘娘千万不要这么颓丧，您还年轻，以后的岁月还很漫长，如果不去争取皇上的恩宠，这悠悠深宫哪还有小姐的容身之所？能听你唤我小姐真好，我都快忘了自己作为小姐单纯快乐的时光。小姐命真苦，小桃不明白。你睡着了吗？还没，怎么了？明天我们就要换回身体了。应该是吧。能做回自己真好。你有什么打算吗？当然是出宫去了。哎呀，我已经在这里憋了好久，我好想念王记包子铺的肉包子，那个滋味，真香。不能留下吗？留下，留下干嘛？我可不想像皇后那样，每天为了争宠勾心斗角。好，你会回来看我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难道我在你心里一点分量都没有吗？因为我怕见到你，就再也不想离开了。求你的事儿呗。你说。对皇后好一点。其实我感觉得出来她对你的爱，她也不像表面上那样看上去，她其实蛮娇弱的，你还挺美丽动人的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你为什么对她那么残忍？残忍？嗯，又不爱又不放手。大好的青春都在孤寂里度过了，这还不残忍？好，我明白了。其实跟你在一起我觉得也挺开心的，我这辈子都会记住的。没事。不能留下吗？我就会自己陪伴你。我还是想要出宫去。好，我尊重你的选择，但我想告诉你，不管怎样我都会等你回来。再见了皇上。换回来了吗？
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为什么身体还是没换回来呢？是不是皇后在骗我们？是否有些细节不对？奴才忽然想起一件事，奴才记得那晚夜里雷雨大作。对，那天晚上雷声特别大。这也不能说明雷雨天是事情的关键，否则皇后会说必须在雷雨天时。我想这应该只是一个巧合。问题是我们确实出了问题啊，是不是我们遗漏了些什么，还是皇后在欺骗我们？奴才觉得找皇后对质一下，然后把细节问清楚，事情不就解决了？哎呀，一开始卧皇后想说谎话，那我们现在对质又有什么用呢？不对，皇后不会说谎，她不是这个阴谋的主使者，也不知道这根杵真正的作用，还没有必要骗我。那万一她就是不想让钱多多称心？女人的嫉妒心多着呢。我去找皇后。哎，主子，奴才觉得皇上的身子去更好。我倒是可以去，但我有点害怕皇后。你不是让我对皇后好点吗？你可以代替我去做。你皇上驾到。参见皇上。皇后免礼。你们都退下吧，这有话要对皇后说。皇后今天好美。皇上昨天刚羞辱完臣妾，今日又何必这般姿态？好了，臣妾不逗皇上了。皇上来是因为姻缘杵吧？那根姻缘杵的使用方法，是不是有遗漏什么？臣妾知道的，都已经说过了。那，还有没有什么细节是我们没有注意到的？皇后，为何这样看着朕？啊、哦，好像是有些细节遗忘了，时间太久了。那皇后，可不可以好好想一想？皇上可以陪臣妾逛一下御花园吗？好，好的。臣妾今天好开心啊，有皇上在身边，一直陪着臣妾。那以后，朕就多陪陪皇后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那臣妾感觉太幸福了。皇后，你别动。皇后真美。皇上可以叫臣妾曼曼吗？自从进宫以后，已经很久没有人这么叫过我了。好，曼曼。真好，感觉像在做梦一样。曼曼，我。嘘，不要说话，让臣妾静静地享受一下这种时光。一会儿就好。既然皇上满足了臣妾的要求，臣妾也会满足皇上。皇上有什么问题，尽管问吧。那皇后想起什么细节了吗？臣妾不知道姻缘杵到底有什么用，但它并非一无是处。皇上，臣妾可以和钱多多姑娘聊聊吗？好。你真好，这么多年了，臣妾第一次享受这么美好的时光，谢谢你。我就想不明白，皇后为什么找你谈？她知道手里掌握的筹码，我们对姻缘杵的重视，让她看出了更多。那她更不应该找你谈了，找皇上谈岂不更好？不，我们小看了皇后，她应该看出了更多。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很危险？应该不会，皇后和敏王不是一伙的，她对我们没有大的威胁。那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呢？我去找皇后谈。
民女参。还是被皇后看穿了。你敢承认不怕我杀了你吗？皇后想杀我一个民女何等容易，怕有用吗？你还是那么的睿智，不愧是您依然令人钦佩。皇后恨我吗？但这也许就是我的命，嫁入宫中，想逃又逃不脱。是我愧对皇后。你这句话说得何其轻巧，对我又何其残忍。我只想问问你，这么多年，你的心里到底有没有过我？以前我一心组织国事，现在发生了这么多，对你多少也有了些了解。难道你对我就只有愧疚而已吗？罢了，看来我们之间就只是一个名分而已。皇后可愿帮我？我不愿意，我帮不了你，我也不会帮你。很多时候我都不明白你心里到底在想什么，但是现在我明白，你也会爱，也会在乎，只是那永远都不是对我。好吧，无论你做什么我都不会怪你，但我希望你能为了黎民百姓考虑。闵王犯上作乱已经是迫在眉睫的事了，不要把自己看得这么重。你以为这个天下少了你就会灭亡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只是一个女人，得不到自己丈夫的爱，这对我何其残忍，又有谁考虑过我的感受？我明白了。将我打入冷宫吧，我已经乏了，不想再过问任何事情。我相信灭亡的危机你自己可以解决，但我也希望你永远是这个样子，永远做一个后宫的女人。如你所愿吧。什么？你要把皇后打入冷宫？不至于吧，皇后她又没犯什么大错。不是我要把她打入冷宫，是她自己说要去冷宫。那只是皇后说说气话，谁愿意自己去冷宫啊？这样也好，至少他能静下心来想想未来。未来？他的未来不就是你吗？好了，这件事就此翻篇吧，我们还得想想其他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难不成你还把闵王抓来逼供？这也是个办法。我觉得这个办法比从皇后那得知更难。现在闵王又有所行动，就算我们能去找他，他也会来找我的。主子召属下前来，不知有何差遣？本王突然想起来，之前忽略了一件重要的事情。主子是指幻灵杵？正是。我们知道这东西能换掉人的灵魂，但不知能不能再换回去，所以必须把它取回来才行。主子为何不直接向皇后讨回？反正这东西对他来说也没有用。正是因为没有作用，所以才要取回来，不然不是证明本王原先就在骗他吗？属下这就进宫一趟。
万事小心，皇宫不比外面，破不出来就毁了。你要保证自己的安全。谢谢主子关心，属下尽力而为。你为什么不能接受皇后呢？也许你接受了她，我们就能把身体换回来了。我总不能欺骗她一辈子。何须欺骗，她本来就是你结发妻子。可我不爱她。爱与不爱又能怎么样呢？你们俩的身份地位，难不成你还想让她改嫁别人？有何不可能？你真这么想？以前我不太理解感情之事，现在我明白了。既然我不爱她，为何要用身份牵着她？他也有权利享受被爱被呵护。但这件事情毕竟闻所未闻，朝廷和百姓接受得了吗？说你傻你还不信，何必要闹得满城风雨？只要假借一个名义，让大家以为他失踪或者死了，他一旦出宫，谁还会知道他曾经是皇后？还可以这样？那你为什么不去爱皇后呢？这样岂不是更简单？因为我心里已经有人。谁啊？有点困了，我先去睡了。你也早点休息。抓到刺客了吗？已经被御林军射杀。务必查明刺客身份。遵旨。照顾好皇后。传令下去，必须要查明今天的刺客。奴才领旨。小桃已经死了。他们一定是奔着姻缘主而来，明王不知道，皇后已经把姻缘主交给了我。他们太残忍了。小桃也是护主心切。当然，小桃和皇后，他们主仆情深。真不知道皇后能不能接受这个打击。我们不能再依赖换回身体，闵王越发放肆，必须要还击的。怎么还击？我不行。我协助你，你必须要去应对。不然这无双国还会有更多的死伤。我吾皇万岁万岁万万万岁。平身。谢谢主公大恩。皇上，听闻昨夜宫中进了刺客，不知是否惊扰到圣驾？闵王的消息倒是灵通，此贼进的是皇后寝宫，已被御林军射杀。皇上鸿鹄齐天，天佑我吴双国。皇上鸿鹄齐天，天佑我吴双国。启奏皇上，外城城防换将，皇上可否知晓？启奏皇上，城防换将乃是杨将军职责内的事，无需惊动圣驾。外城城防
关系着京城的安危，怎能会？郎中，你有何想法？启禀皇上，只是将领调动，不存在换将之说。一两个为调动，三个以上怎可还说调动？将领调动乃防事需要，如果这个都要过问，满朝文武如何各尽其职？谬论！什么防事需要？想的是战时吗？如果将任人唯亲说成防事需求，那是不是贪赃枉法也可以说成公务需要？两者能相提并论吗？启禀皇上，城防事务关系京城安危，关系到皇上和公众的安危，望皇上明察秋毫，不能任由奸贼肆意妄为。王左相何必在朝堂之上指桑骂槐？不就是调动中撤了你的人吗？难道王左相是想替他们打抱不平？同朝为官者皆是皇上的臣子，本相从来没有这种大逆不道的想法。好了，此事朕已知晓，都退下吧。退朝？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长安，您两道圣旨，将朗将军升一级调守西乡，郎将军现在的位置由卢将军接替，务必告诉卢将军换掉所有外州防护官兵。另外，赵守西乡的相帅回京，务必命他十五日内赶到。行事，快去办吧，刻不容缓。你觉得闵王要作乱了？是，而且我们贻误了军情，现在已陷入被动的局面。问题严重吗？非常严重，外城防官兵五万，内城御林军才三万人，而且我们无法确认这三万人里有没有闵王的人。闵王一旦起事，我们将腹背受敌。那还有挽回的机会吗？有，调所有的御林军死守皇宫，等待相帅救援。可到那个时候，京城内则生灵涂炭。权力之争，祸及的永远都是百姓。启禀皇上。什么事？皇后她疯了。皇上要叫老将军去守西江。是，圣旨已下，我之前的位置也由卢将军接替。皇上要动手，他已经发出圣旨召相帅回京。王爷，我们不能再等了，相帅一旦回到京城，我们的大事将去了。我们现在还有多少起事兵马？回王爷，外城城防将士四万，另外剩下的一万人是防守将领，御林军中五千人，总共四万五千人。也就是说皇上还有三万五千人？不，皇上只有两万五千人。此话怎讲？郎将军率四万人去攻打那一万人，而且打得出其不意，措手不及。敢问王爷，这一万人如何回得来？此计甚妙，但有一事我们不得不防。如果皇上调集两万五千御林军退守皇宫，等待相帅救援，末将此人攻不得皇宫。皇后是真的疯了吗？走！急火攻心乱了心智，应该只是一时。皇太上，臣妾参见皇上。皇后，不行，皇上不能见到臣妾这个样子。皇上见到臣妾这个样子，皇上就不喜欢臣妾了。皇后，不会，皇上喜欢皇后的。骗子，你们都是骗子，你们这些骗子！小桃，小桃，你快来帮本宫梳洗一下，本宫不端庄了，不端庄就不能见皇上了。小桃，小桃，皇后，你去哪里了？你看清楚我是谁。小桃，我好想你啊。你傻了呀？你是小桃呀？你是本宫的小桃呀？啊，小桃，你都去哪儿了？我好想你啊！皇后，他。皇后，小桃帮你去梳洗好吗？嗯，小桃啊，
会乖的，我都会乖乖的，你再也不要离开我了，小桃。小桃不会再离开皇后的。小桃，我明天就要嫁进皇宫了，你说皇上他是什么样子的？如果可以，你不嫁给皇上该有多好。小桃，你说什么胡话呢？皇上可是一国之君，九五之尊，多少女孩子都想嫁给他呀，我觉得自己现在是最幸福的人。等你进了宫，你就不会这么想了。你说皇上长什么样啊？是高大威武，气宇轩昂，还是有鼻有眼，有手有脚？小桃，明天我就要嫁为人妻了，你说我会幸福吗？也许会吧。可是有一天皇上如果不要我了，我该怎么办呀？皇后好点吗？没有，她现在的记忆回到入宫前了。入宫前的皇后是幸福的。确实，没想到朕在她心目中是这么高大。你动心了？没有。我在想，要是我没有进宫的话，你和皇后应该是很幸福的一对夫妻。你没错，皇后也没错，错的是我。皇后真的好可怜，我不想再夺走她的皇上。别说傻话好吗？感情不是靠可怜来支撑的。可我们是不是很残忍，夺走了皇后的幸福？你看着我，这个是过去的你，你可怜皇后，放弃自己的爱，那谁可怜你呢？你会幸福吗？皇后疯了。是，太医说是过度悲伤，导致突然的失心疯。闵王要造反，你知道吗？你可有对策？这事不应该与我商议吧？你不要隐瞒母后，你是哀家所生，难道哀家还不如皇后长安更了解你？母后，还是叫太后吧，隔墙有耳，你的安危在哀家这里是最大的事。闵王也是你的兄弟，父王只有你们两个儿子，哀家还希望你留他一条性命。我现在的胜算还不及他的大。哀家相信你会平息这场叛乱，这一点就像你的父皇一样。我现在这个样子哪还能与以前一样呢？哀家打算出宫去城外的佛陀寺。哀家年事已高，不想再看到你们骨肉残伤。哀家会每天为你祷告，祈求苍天保你平安。太后何时启程？明天就走。太后保重。本王决定明天凌晨起事，我等共商大事，今日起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为王爷马首是瞻瞻，肝脑涂地，死而后已。朗将军速去调遣外城城防将士，魏右将去召集羽林军将士。第一仗先从朗将军开始，朗将军拿下外城防，立刻杀将回城。臣负责切断外城与城内的消息，另外诛杀城内愚忠官员。不，魏右相负责带队包围皇宫，名义上是保护皇宫，保护圣驾，实则阻挡御林军进攻固守，然后再等待与朗将军会师，再杀进皇宫。妙计，真乃妙计。此计胜在我们躲于敌人暗处，让敌人分不清是敌是友，打他个措手不及。作为各军领命，
今日不能以酒壮行，他日凯旋之时，我们再把酒言欢。微臣领命。冥王他们已经行动了。启禀皇上，外城肯定是丢了，但是内城我们有绝对的控制权。末将已经召回了外城城防10000名将士，现正隐藏在城内。冥王怎能想到皇上比他更胜一筹？我们已按皇上吩咐，集结了各府家将和征召了城内的壮丁，实际城内有8万将士。好，行动吧，我们要让敌人有来无回。遵旨。已经安排妥了。冥王的叛乱还能平息吗？已经泛不起什么波澜了。那我们还能换回身体吗？现在皇后已经疯了，除了冥王，那还有谁知道这个英灵主的秘密呢？换不回来有什么关系？我们经历了这么多，早已不分彼此，何必在意你是你，我是我？在我心里，我中有你，你中有我，这个世上没有人能把我们分开。我中有你，你中有我，好美的意境啊！你还想离开我吗？不想。因为我早已经不知不觉爱上你了。这种爱很奇怪，有时候有点别扭，像是爱自己。但是此时此刻我感觉到他那么的强烈，那么的无法自拔。这世间最美好的爱情莫过于爱到海枯石烂，可是世间也会有沧海桑田，水滴石穿。所以我想告诉你，我愿意爱你，爱到太阳不会再升起。我们终于换回来了。我们终于换回来了。可是，你现在是皇上了，还会爱我吗？傻瓜，无论我是谁，都不会影响我爱你。可是，你以后还会有很多的女人，而我只会慢慢变得像以前的皇后一样，为了争宠勾心斗角、机关算尽。我不想过这样的生活，可是我又舍不得离开你。小傻瓜，那就留在朕的身边吧。那你毕竟是皇上，怎么可能只有我一个女人？怎么不可以？难道你没有听说过弱水三千只取一瓢饮，繁华三千只为一人饮尽而悲欢？那皇后怎么办？朕已经派人准备送皇后去北方的行宫。皇后曾经说过，喜欢雪，洁白无瑕。朕以前确实忽略了皇后。希望皇后到了那边能每天都看雪，这样病也能好得快一点。在她病好以后，朕便命人接回她。我相信，通过此次经历，一定会改变自己。让我好好用身体，享受一下这个感觉吧。那我也享受一下，不过我们打算享受到什么时候？不知道，暂且一辈子吧。那不要吃饭睡觉了。嘘，别说话，让我们一起好好享受一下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
明王叶辰大逆不道，意欲篡位谋权，天地同诛。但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朕念及手足之情，不宣叙女王之功，贬为庶女，从此不得再入京城。钦此。你慢点儿。啊，我可以的，我还是依然这么活力四射。既然你那么活力四射，那不如跟朕一起回寝宫聊聊人生。你很讨厌，哪能这么快？至少要等到肚子里这个新鲜货吧。